如果大学可以自由转专业，那么土木和建筑类还能剩几个人坚守？武汉大学给出了答案，那就是还剩4个人坚守。我估计这4个人真爱土木和建筑那是不太可能的，肯定是有苦衷的。不行的话，赶紧开个抖音，趁着热度来一波。建筑如果这样下去的话，以后这个专业肯定就是熊猫专业了。如果以后在打滴滴的时候，看着 C 大哥谈吐不凡，眼镜片老厚的，开车还非常守规矩，按地图走，你一问他估计就是985建筑专业毕业的。如果你再问他一句，再给你一次机会，你还会选建筑吗？他如果犹豫了，你就告诉他，现在建筑系可是29个老师只教4个学生，可以说真的是包教包会，7个老师才能摊上1个学生，这可是正经985武汉大学啊！这个时候他肯定急刹车，让你下去，他得赶紧打报告转系去，不然真的来不及了。他这开滴滴可是后悔了20年啊！